我就自费做了一个乳房摄影切片，就是你要把胸部夹在那个乳房摄影的机器当中，再用那个很像粗的真奶的吸管戳进去，然后要切十二块肉下来，这样会有点血腥。朱心怡胸部照出一片白，切成十二块肉，华颜一度崩溃。今年四月底，我在一次就是正常的半年追踪当中，医师就告诉我说看到一片白白的，很像云雾状的东西，然后我就想说那是什么？他就说哦，你不用担心，那应该有是新的，不是复发。我就说新的有感觉比较好吗？真的太惊险！朱心怡2021年罹患乳癌，隔年5月进行切除乳房手术，完成18次化疗，终于迎向新生活。今年4月回诊时却有异状，他并没有告诉我说是不是确认嘛？那我们就是要详细检查好了。那我们就做了超音波的切片，切完出来之后是发炎，可是当时我的医生告诉我说，他觉得有一点奇怪，如果只是发炎的话，那个指数不应该是这样子。所以后来呢，我就自费做了一个乳房摄影切片，就是你要把胸部夹在那个乳房摄影的机器当中，再用那个很像粗的真奶的吸管戳进去，然后先打麻药嘛，然后就戳进去嘛，然后要切十二块肉下来，这样会有点血腥。对，好，就是切了十二块肉下来去做化验，所以它每一下打进去，很像真空抽出来的时候。虽然打了麻药，但是我还是有感觉，因为毕竟十二下真的蛮多的。我每个小孩都大哭啊，他们就说：“妈妈，你怎么可以放弃啊？你最勇敢啊之类，我最爱你，我以后会乖乖听话。”这一类的都讲。到六月底就确认回诊的时候，我看到非常非常紧张，然后医生说看起来应该是没事。然后我说那为什么当时的报告会这样？他说因为他说你左边是不是也有就是手术过？我说对，因为当时我的右边重建的时候，我有小一个 size， 有做小一个 size， 所以我左边当然不能可能让它一大一小嘛，所以我左边也有做缩胸拉提，里面就有疤痕组织，所以应该是疤痕组织看起来有一点不像是正常的乳房的那个组织的密度嘛，对对对，所以是伤口，应该是伤口，对，反正我现在就是半年追踪一次，所以年底的时候我又要去追踪了。